大家好，下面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儿童慢性咳嗽的全科思维。我们先来看一个11岁孩子反复腹痛的案例，这是反复腹痛3个月来就诊的。这个孩子呢，早晨起床以后，或者进餐中，或者在玩耍的时候，突然就会喊肚子疼。腹痛的部位呢，或者在脐周，或者在脐部，或者在心窝部，或者在左下腹。腹痛发作的时候，孩子面色苍白，比较紧张，有时候不能进餐，有时候甚至恶心呕吐，有时候痛过一阵子就好转了，也有的在排便后就减轻了，随后玩耍如常，第二天又可能有同样的发作。那么这个孩子来到专科，应该看哪个科？专科思维是怎么做的呢？首先是看消化科，还是呼吸科、变态反应科、神经科、内分泌科，还是遗传代谢科、传染科呢？到了专科去检查，那么不同科关注点是不一样的。那么你来我这个科，我做了检查，如果除外了我科的病，那就跟我这没关系了，你去其他科继续做检查吧。而遇到全科思维，我们却不一样。这个孩子我们要关注，除了腹痛以外，常常说自己有头部不适，有恶心，有疲劳，家里父母特别关注这个孩子，症状在放假的时候缓解，开学的时候加重，查体没有发现什么问题。那么我们就要问这么几个问题。首先，腹痛症状可能的原因是哪些？这个并不确定，是不是有紧急需要处理的问题呢？是否需要进一步转诊专科？孩子需要检查吗？怎么处理？孩子在担心什么呀？我们说，了解什么样的人生了病，比了解一个人生了什么病其实更重要。对于全科医学来说，是有一些独特的诊断策略模型，这能保证我们从这5个诊断思路来考虑病人，保障病人从整体观的角度来把握诊断。诊疗过程和传统的专科思维是大不相同的。首先，这个孩子最可能的诊断是什么？我们要做哪些鉴别诊断？其次，不能忽视的严重疾病会有哪一些？第三，常被遗漏的疾病又有哪一些呢？第4点是常被掩盖的疾病有7种假象，会有哪一些？最后，病人是不是有什么话还没有说？我们全科医生呢，应该考虑引起症状的所有疾病。我们现在是儿科全科哈，要容忍一切不确定性，然后根据几率将这些疾病进行排序，避免遗漏了极危重症。也就是说，作为我们儿科医生，我们不一定能得出一个100%明确的诊断。而全科诊疗呢，又是一个连续的过程，诊断或者当前的症状于整个人而言只是冰山一角，我们更重要的是要挖掘更深层次的问题。好，我们来下面看一个慢性咳嗽孩子的病例。小野，10岁2个月男孩，咳嗽了1个半月，2017年3月26日就诊。1个半月前开始无明显诱因出现咳嗽，时轻时重，没有发热，伴有少量的清涕。外院就诊，化验血常规和胸片是正常的。过敏原检测呢，有粉尘、牛奶、尘螨、牛肉、贝类、螃蟹、苋菜、IgE 均为轻度升高。曾经给予联邦止咳露、阿奇霉素治疗，略有好转，咳嗽转为了发坑和轻音状的咳嗽声。近2天咳嗽开始加重，晨起明显。查体呢有轻度的黑眼圈，咽后壁黏膜有鹅卵石样改变，心肺腑神经系统检查都没有特殊。父亲有过敏性鼻炎史。咳嗽是一个重要的防御反应，可以防止吸入异物，并且增强清除气道中的分泌物和微粒的能力。健康儿童每天都会咳嗽，有研究显示，平均健康儿童每天咳嗽11次。但是呢，咳嗽也可能是一种严重的潜在肺部或者肺外疾病的主诉症状。那么这个孩子可能的诊断是什么呢？首先我们需要再详细的询问病史，咳嗽的性质是干咳还是有痰。如果是湿性咳嗽，对预测特异性病因是最有临床价值的。
比如慢性湿性咳嗽就会提示有没有换脓性病变。慢性湿咳的常见病因就包括细菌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哮喘样疾病及误吸类这些疾病。而咳嗽的声音像犬吠样的或者金属样的咳嗽，就会提示气管或者更近端的气道病变，比如气道软化、喉气管支气管炎、痉挛性哮吼或者异物吸入。而年幼孩子断断续续的咳嗽呢，可能跟感染沙眼衣原体是有关系的。如果白天存在而夜间消失的夜鸣样的咳嗽声音，提示一般是精神性咳嗽或者习惯性咳嗽。咳嗽的时间是清晨、夜间还是白天呢？哮喘通常在睡眠期间加重，而支气管扩张引起的咳嗽通常在清晨最严重，而且排痰最多。如果在餐后1小时内出现，或者仰卧位加重的咳嗽，可能反映的是胃食管反流。精神性咳嗽是在白天出现的，夜间消失，通常在学校上课期间最严重，并且干扰学习。那么诱因呢？是运动后咳嗽加重，有气候变化有关吗？和进食怎么样？和体位有关吗？哮喘常见的是由运动冷空气或者接触变异源会触发咳嗽，而鼻部疾病所致的咳嗽，通常在体位改变的时候最明显。好，我们还要再问一下，有没有伴随症状？有没有鼻炎？有没有皮炎？是不是喘息？伴有发热呢？还要再问问用药史和治疗效果，有没有用过抗组胺药、支气管扩张剂呢？个人家族史和过敏史有没有？还要问问环境暴露。那么追问病史呢，结果就是这样，咳嗽的性质是干咳为主，有发咳和清嗓音的动作，时间呢白天明显，夜间很少咳嗽，诱因是不明显的。伴随症状没有，用药和治疗效果曾给予联邦止咳露、阿奇霉素，转为了发咳和清嗓音的咳嗽。个人和家族过敏史中，父亲是过敏性鼻炎，环境暴露呢否认吸烟。慢性咳嗽最常见的诱因我们分2种，一种是特异性咳嗽，一种是非特异性咳嗽。特异性咳嗽呢，最常见的原因是呼吸道感染，结合支气管扩张、异物吸入、被动吸烟以及先天性呼吸道疾病。而非特异性咳嗽就是唯一主要的表现，胸片见不到异常。不同年龄儿童慢性咳嗽的病因呢，这里有一个表格，根据发病原因的先后次序排序。0到6岁的孩子最常见的病因是依次为呼吸道感染和感染后咳嗽，其次咳嗽变异性哮喘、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迁延性细菌性支气管炎、胃食管反流等。而学龄期大约6岁的孩子，病因依次为咳嗽变异性哮喘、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心因性咳嗽等。这么多咳嗽的病因里，我们最重要的要排除2个，尤其是湿性咳嗽、异物吸入。气道异物呢，也是儿童慢性咳嗽最常见的原因，通常会有窒息史。而湿性咳嗽最常见的排除异物，可以先做胸部 X 线评估，但是临床上 X 线并不一定能完全排除孩子的气道异物。我在临床上就碰到2个孩子有过气道异物吸入史，但是胸片显示是肺炎，经过肺炎治疗1个月以后再去拍 CT 到我这里，给他确诊了是气管异物，最后还进行了手术治疗。所以像慢性咳嗽的孩子一定要排除这样的诊断，而且尽管胸片是没有发现气道异物，还要考虑如果有这样的异物吸入史，一定要做气管镜或者 CT。 其次呢，湿性咳嗽我们还要考虑迁延性细菌性支气管炎的这个诊断，这是5岁以下年幼儿童慢性湿性咳嗽最常见的原因，就是感染性咳嗽。这是迁延性细菌性支气管炎呢，是一个新发现的疾病，也被称为持续性细菌性支气管炎。它越来越多的被认为是慢性咳嗽一个重要的病因。最常见的病原体呢是不可分型流感嗜血杆菌、肺炎链球菌和卡塔莫拉菌，而且它的表现就是胃性咳嗽，其他方面良好。X 线胸片可能仅表现为肺纹理粗， CT 可能是正常的。
但是因抗生素治疗后，咳嗽可以缓解，并且没有提示咳嗽的其他病因的症状、体征和实验室检查证据。而迁移性细菌性支气管炎的临床症状和哮喘非常相似，并且它可以跟哮喘同时存在。但是呢，抗哮喘治疗是无效的，进行抗感染治疗有效。这就让我想起了临床上我接诊的一个孩子，在咳嗽这1个月期间呢，三甲医院治疗了已经3到4次，每次也是给予抗感染治疗，还有禁滴药物治疗，但是每次治疗的疗程大概也就是不超过5天。每次治疗效果都还可以，能够缓解症状，但很快又会复发。所以这孩子到我手里来看诊的时候，我听诊肺部是全部是哮鸣音，当时会建议家长不要再用抗生素，先进行抗喘治疗、雾化吸入治疗。大概过了4、5天以后，孩子过来复诊的时候，我再听孩子，家长的主诉是说孩子已经很少咳嗽了，可是我听诊才发现没有哮鸣音了，全部变成痰鸣音。我想到了要么就是换脓性感染，要么就是迁移性细菌性支气管炎。后来跟家长共同沟通，给孩子进行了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2个星期的治疗。2周后孩子再来的时候，肺上声音完全干净了，家长说咳嗽几乎没有了。那么通过最后的一个结果，我觉得这个孩子是能够诊断为迁移性细菌性支气管炎的。如果迁移性细菌性支气管炎2周以后呢，仍然不能缓解，仍然有咳嗽，或者说不能够没有任何变化，就要考虑支气管扩张症。这个呢是儿童慢性咳嗽的一个流程图，大家先可以看一下。分为特异性咳嗽和非特异性咳嗽，通常他会建议一些相关的检查，有效无效，然后呢进入下一个诊疗环节。但是呢，所有这些诊断我们一定要按照该年龄段最常见的病因顺序来进行逐一排除。这是儿童慢性咳嗽呢，通过拍胸片来进行分类，考虑不同的疾病，我就不在这儿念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胸片正常的和胸片异常的有不同的考虑。好，这个孩子已经是大于5岁的孩子了。那么第一个病因就是首先按病因的排序，先考虑一下咳嗽变异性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呢是持续咳嗽大于4周，通常表现为干咳，常在夜间和清晨发作，运动遇冷空气变异源后咳嗽加重，临床上没有感染征象，或者经过较长时间的抗菌药物治疗是无效的。支气管舒张剂的诊断性治疗后，咳嗽能够明显的缓解，肺通气功能是正常的，但支气管激发试验显示气道高反应性、有过敏性疾病病史以及过敏性疾病的阳性家族史，除外其他疾病引起的慢性咳嗽。那么对照这个孩子呢，持续咳嗽大于4周，干咳这个符合，但不在夜间和清晨，这个不符合。没有诱因，而且有过敏性疾病阳性家族史，所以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诊断呢还不能完全排除。第二个病因考虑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呢是各种鼻炎、鼻窦炎、慢性咽炎、额扁桃体或者增殖体肥大、鼻息肉引起的上气道疾病。持续咳嗽可以大于4周，通常表现为湿性咳嗽，伴有白色的泡沫痰，是过敏性咳嗽。如果是黄绿色脓痰，就要考虑鼻窦炎。咳嗽以晨起或者体味变化时为甚，伴有鼻塞、流涕、咽干，并有异物感和反复清咽。咽后壁滤泡明显增生，有时可见鹅卵石样改变，或者看到粘液样或者脓性分泌物的附着。这个孩子呢，符合呢也是慢性咳嗽，但是他没有白色泡沫痰或者黄绿色脓痰，咳嗽的时间也不符合，但是这个孩子有咽后壁滤泡明显的增生，可以看到鹅卵石的改变，有反复清咽，就是清音样咳嗽，所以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对他来说也不能完全排除，但是符合度不是很高。还有感染后咳嗽，感染后咳嗽呢，前提条件是近期有明确的呼吸道感染病史，持续咳嗽也是大于4周，通常感染后咳嗽的咳嗽时间是3到8周，成为刺激性干咳或者伴有少许的白色黏痰，有时候也可以伴有喘息。胸片检查呢没有异常，或者显示双肺纹理增多，肺通气功能是正常的，或者呈现一过性的气道高反应。
咳嗽通常呈有自限性，如果咳嗽超过了8周，就要考虑其他诊断，还有排除其他原因的慢性咳嗽。感染后咳嗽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就是百日咳后咳嗽。那么百日咳的典型表现是阵发性咳嗽、吸入性喘鸣音和咳嗽后呕吐，其他症状呢也有呼吸暂停啊、肺炎呢，以及继发于喂养困难或者咳嗽后呕吐的体重减轻。实验室检查可以见到白细胞增多，伴有淋巴细胞增多。那么对照这个孩子来看，他没有一个近期有明确呼吸道感染病史的，所以这些诊断对他来说不太相符。还有胃食管反流性咳嗽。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呢是阵发性咳嗽，好发于夜间，咳嗽可在进食后加剧，24小时食管下端 pH 值的监测呈阳性，还有排除其他原因。这个孩子好像也不太相符。我们刚说了，对于全科思维，首先我们要看最常见的疾病有哪一些，其次是不能遗忘有严重的疾病，比如心血管系统左心衰竭、肺血比较多引起的咳嗽，那么这个孩子显然就不符合。还有严重的感染，比如说结核、肺炎、肺脓肿引起的咳嗽，这个孩子也不相符。那么支气管扩张也不相符。哮喘，我们刚说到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我们还不能完全排除这个诊断。有异物呢，异物也不相符，气胸更加不相符。那么是不是有容易被遗漏的疾病呢？比如非典型性肺炎、胃食管反流病，通常在夜间发作，孩子是不相符的。被动吸烟，孩子没有这个被动吸烟的环境。支气管扩张、百日咳，好像也都不是这些容易被遗漏的疾病。那么有没有其他的假象呢？比如说抑郁症，还有 ACEI 口服以后引起的咳嗽，还等等其他疾病都可以导致咳嗽的假象。从孩子的病史来询问，好像这些也都不符合。那再想想，病人是不是有什么话还没有说？是不是有什么焦虑，或者有习惯性咳嗽呢？我们再看心因性咳嗽，是以年长而多见，日间咳嗽为主。如果专注于某件事情或者夜间休息的时候就不咳了。夜间咳嗽消失，可以呈夜鸣一样高调的咳嗽，那咳嗽声音特别夸张。这种咳嗽通常去诊所就诊的时候就是比较显著，而且呢，咳嗽声音很大，在教室的时候干扰教学，反而导致了孩子因为这个咳嗽会出现过多的学校缺勤。常伴有焦虑症状，但是没有器质性疾病，还有排外其他原因。那这个孩子呢，如果排除了其他原因，我觉得符合度还是蛮高的。好，我们这个孩子治疗了一段时间呢，进行复诊哈。当时呢，咳嗽呢，就复诊的时候，咳嗽仍然是干咳、发坑、有清嗓音的动作，没有改善。治疗呢，给予了内舒拿喷鼻，每天1次，每次1喷，这是针对过敏性鼻炎的一个治疗。还有辅舒酮125微克每次，每日1次。顺尔宁，家长还自行使用了酮体芬7日，也就是按照咳嗽变异性哮喘也治疗了一段时间。然后玩游戏的时候、看电视的时候，就发现这孩子不咳，依然查体发现咽后壁还是鹅卵石样改变，心肺腑神经系统查体无异常。再问呢，爸爸经常出差，平时妈妈带，孩子的胆子比较小，心思很重。最后考虑是心因性咳嗽，继续用到了1个月的药物，上述症状无改善，我们就停药观察了。这是跟孩子爸爸之间的一个沟通微信后台。爸爸说到1个月以后还是清嗓音咳嗽没有好转，而且还停了半个月的羊奶，鸡蛋过敏原都没有用，现在开始恢复喝羊奶了。不知道对不对，我感觉靠药品已经没有作用了，是否只能靠他身体成长自身调节了？那么这个孩子的咳嗽，最终我认为心因性咳嗽的可能性是最大的。那么还有几个问题，是不是能够确诊是心因性咳嗽呢？是不是需要其他检查呢？比如说我们再做一个肺功能检查，来再进一步的排除 CVA。
做耳鼻喉科的检查，来进一步排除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还有胃食管反流的 pH 值、食管 pH 值的测定呢？其实，作为我们基层临床医生，是允许有合理的不确定性。很多疾病并不是一定要确诊了才能够给到合理的建议。我们是不是就需要进一步转诊专科，或者给到合理的建议？一定要首先有一个安全网，我们知道怎么做才是安全的。如果这个孩子的疾病我们觉得8、9不离10就是心因性咳嗽，那么通常没有必要做更多的进一步的检查，那么就可以跟家长进行沟通，医患共同决策。如果家长表示很能理解，而且也不愿意再做更多的检查了，那么就可以给孩子给下一步的治疗方案了。对于心因性咳嗽的孩子呢，我们建议家长和孩子先放松心态，就不要到处东跑西颠的再做更多的检查，这样给孩子的感觉自己还真的就是一个有病的孩子。其次，一定要放松心态，孩子在咳嗽的时候，家长呢可以转移注意力，不要给到孩子更多的压力。那么逐渐放松心态以后，孩子的咳嗽也会逐渐的减少。这里要强调的一点是，我们一定要有安全网的意识，一定要知道自己哪些问题能够处理，哪些问题不能够处理。不能够处理的问题，一定要转专科，再进一步的检查和治疗。而如果我们对这个疾病已经有8、9不离10的判断了，那么也不建议做进一步更多的检查。这些检查更多的可能是排除性诊断，给到家长的是安慰，而给到我们医生可能更多的是规避责任。好，我们又回到原点。如果遇到一个孩子出现了一个常见的症状，我们可以有以下几个层面的思维。首先，这个症状最常见的疾病有哪一些？这需要我们儿科医生有深厚的功底，要知道很多症状疾病的诊疗共识。那么除了最常见的疾病，还不能忘了有没有可能有严重的疾病啊？如果可能是严重的疾病，我们要进行相应的诊断治疗，或者转诊专科。如果既不是严重的疾病，也不是常见的疾病，那会不会是某些遗漏的或者忽略的疾病呢？最后，我们还不能忘了这个孩子是个全人，我们一定要考虑到他的社会性、他的环境，还有人文关怀，这些因素也可能是跟孩子的症状息息相关。好了，我们最后再回顾一下我们特罗多的名言：有时是治愈，常常去帮助，总是在安慰。好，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